这洪荒倒是辽阔。不知那3个徒儿如今过得怎么样了？我叫苏晨，一个穿越到洪荒的幸运儿。身为穿越者标配，我觉醒了最强复制系统。希啊，我天生贤愚，有这金手指也只修到玄仙之境。啊！有人敢烧我的道观？那破道观虽不起眼，却是我出来这世界连系统都没搞懂时的唯一依靠，藏着多少回忆。那时的我狼狈又迷茫，是他收留了我。毁我道观者，必付出代价。官爷，这就是那些妖怪一直小心看管的道观，这些里面肯定藏着妖邪之物。只有一把火烧了，才能护我苍兰国平安呐！近来苍兰国风声鹤唳，东土圣僧识破了3位道士妖怪的身份后，举国上下开始疯狂铲除妖邪。可官兵百姓皆似肉眼凡胎，分不清真假。和尚们趁机报复，所有道士都被打上妖邪标签，活活烧死。我是苍兰国最后一处道士痕迹。妖邪之物绝不能在苍兰国境内称凶，泼上热油，全都烧了。是。干得漂亮！哈哈，又除一害，回去领赏。哈哈，又除一害，回去领赏。若龙卷，天上！神仙！你在开什么玩笑？饶命！毁我道观，还想让我饶命？好！你们要是在，可不会让道观变成这样。好一个佛门，算计到本座头上，真当我好欺负的吗？好一个佛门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算计到本座头上，真当我好欺负的吗？可恶！佛门故意设局引他们当过实，可他们任职期间护苍兰国风调雨顺，从未害人，积攒的功德本够成仙，却全毁在冤不羁手里。妖孽，是俺老院一棒！既如此，这西行路你们就别想再走了。毁我道观，害我徒弟，还想借西行大兴佛法，绝无可能！新鲜的苹果，甜脆多汁，来尝一尝。还请陛下日后切记礼服、敬服，方能风调雨顺。母忧小王知晓了。苍兰国之后奉佛教为国教，广建寺庙，敬服礼服，绝对不敢有丝毫怠慢。还请圣僧放心。阿弥陀佛，如此甚善。菩提，我们上路吧。好嘞，师傅。你这弼马温就知道欺负俺老猪。呆子，还不快去牵马？害我徒弟，毁我道观，还想借西行大兴佛法，何方妖孽，胆敢在俺老院面前叮咛，
赶紧现身，不然休怪俺老袁跪下不留情面！哼，看你这模样，不像是妖孽，那为何阻止我师徒西行？还有，俺老袁何时回你那什么道观欺负你徒弟了？无名苏尘，是你？那3个妖怪口中的师尊，难道是来报仇的？看你也是修炼金丹大道，岂不知妖怪害人？俺老袁将其大杀，有何不对？当初那3妖说有师尊，俺还以为是哪个自诩高人的大妖，没放在眼里，没想到竟是这样一位金丹修士，这下麻烦了。本座倒想问问陛下，我那3个徒弟在苍兰国数年，可曾害过你国内一人性命？不曾，他们呼风唤雨，保佑我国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既如此，本座倒想问问陛下，既然不曾，为何说我那3个徒弟害人？当初收他们为徒，就是看中他们，虽为妖却一心向道。既然受了不公，我没理由坐视不管。可，他们是妖怪，那他们何尝不是妖？你这倒是休要胡言！俺老孙现已跟师父西天取经，即将修成正果，不再是妖了。当年挠翻天宫的时候，如今站在城门前，却急着撇清夭夭的身份，真是讽刺。圣僧，你们真的是妖怪？难怪他们模样怪异，原来真是妖怪。之前说自己是神仙，根本是骗我的。不过一个玄仙而已，没必要跟他耗着。你这妖道，当真要阻拦我师父西行吗？是又如何？一个玄仙而已，好大的口气！呆子，你去会会这个妖道。师兄，怎么什么苦差事都交给俺老朱？那倒是，你要是现在离去，俺老朱全当没有看到。一个小小玄仙，我随手就能收拾。若他是上界神灵下凡，也算给过他面子了。可本座若是不走呢？既然如此，那就休怪俺老朱不顾情面了。本来还怕他有上界背景，现在看来是给脸不要脸了。对付一个玄仙，这一耙足够了。这一耙就算是金仙都难挡，还一个玄仙，怎么能躲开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只用了这一成力，但这力道绝不是玄仙能扛的。他怎么躲过去的？这小子，呸！俺老朱就不信邪了！第一次是运气，第二次绝不可能。这个人明明是玄仙境界，怎么躲得过呆子7、8成力的攻击？呆子小心，这道人有古怪！有本事别躲，与俺老朱正面一战！他肯定是靠诡异身法躲的，正面交手他绝不是对手。既然如此，变成全你。方才2次攻击，他的修为境界、出招习惯我都复制完了。现在我比他自己更懂他的招式。这流氓的气息怎么这么熟悉，像是我自己的招式。呆子小心！你不是玄仙？本座说过，这西行路你们走不了。可敢与俺老岳一战？好。叶师傅，你在此等候，
俺老爷去就来。这里地势开阔，正好施展手脚。俺老愿意放。俺的金箍棒是大禹治水的定海神针，是监督一份的至宝。你手里的棍子哪来的？烧火棍罢了，暂时没必要暴露底牌，随便起个名字应付过去。烧火棍，俺把金箍棒当宝贝呵护，他却拿来当烧火棍，他这样比也太气人了。铁棍再次相撞，震波掀飞碎石，声响传彻山脉。一人是韩松，一人如烈阳，势均力敌。你究竟是谁？为何俺的招式你都了如指掌？跟他打就像跟自己打，每一招都被提前预判，这比打妖怪还憋屈。本座苏晨，仅凭你，不是我的对手。系统这能力果然恐怖。俺老孙先去吃个午饭，待会儿再与你决战。筋斗云的速度和我现在差不多，追不上也没必要追，正好还有别的事要处理。赢了没？夫人被你打跑了。悟空，战况如何？师傅，那妖道太过古怪，俺老孙斗不过他。说出来太丢人，但总不能骗师傅。连你都胜不了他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我们还怎么西行？师傅放心，俺已有主意。那妖道修的是金丹大道，绝非普通妖孽，8成跟天庭有关。俺这就上天庭一趟，问问玉帝老儿，是不是他那边的人在捣鬼？师傅，猴子说的对，金丹大道是道祖红军传下的，除了劫禅二教，就天庭懂这个。这一难准是天庭神仙下界搞的。如此便好，不及你务必小心，切不可在天庭造次。师傅放心，俺去就回。这怎么又上天了？哼，好地老儿在哪儿？俺要跟他说道说道。我被那道人揍得憋屈，正好找豪弟撒撒气，反正他不敢把俺怎么样。这个猴不会又要闹天宫吧？哼！这个猴又想干什么？念大闹天宫，不过是福道暗中筹谋，天庭威名终究折了几分。这时候他再现身，定然不怀好意。今天你不给俺一个解释，俺老孙就不走了，不走了！你这泼猴正保金莲西行来天庭作甚，要朕给你什么解释？解释？你跟地势设局旷俺取经，中途派个道人拦俺师傅，居心何在？西游是天道大事，这猴子再胡闹，也不能真治大罪。这猴子当年大闹天宫，虽说被人放了水，但真本事可不弱。什么道人能让你都吃撇？俺怎会胜不过他？只是他修的是金丹大道，俺猜是天庭中人，打杀了岂不落你天庭面子？荒中修金丹大道的，大多是天庭或顶尖道统的人，他竟能踏进凌霄，究竟是敌还是同道？我并未派天庭的人，莫非是哪个神仙自作主张，私下去抢那份功德？白鹤老人，近来可有神仙擅自下界为妖？回陛下，大概没有吧。天庭神仙众多，一时难以尽数核查。不管他是不是天庭的人，朕帮你降服便是。众爱卿，谁愿下界将妖除魔？陛下，小神愿挟权子红，连前去降服那妖道。朕月请命的话音刚落，颠侧传来几声低叹。这等好事就被他抢先了。那道人再厉害，能敌得过天庭吗？这功德分明是送上门来的。既如此，宣朕岳为帅，红莲4大天王为先锋，率5万天兵，天将下界降妖。陛下，
能不能多调些神仙？就你天王这点人手，俺觉得……破口！本帅难道还斗不过一个区区妖道？元帅别闹，俺这是关心你。天兵天将可不是你想的那般不堪，站在这殿中，应该懂分寸。可那道人不一样，真不是普通妖邪能比的。你那点心思，本帅还不清楚。你都是天仙修为，天将更是玄仙起步。天罗地网大阵一开，力量能翻数10倍。俺好心提醒，你倒不识好人心，真被那妖道击败，看你怎么说。这数百年天兵天将早已今非昔比，新研的阵法比当年强上100倍。老朽不过是一句话，望两位息怒。此话当真？猴子，你信不过别人，还信不过我。当年花果山交手，我可没输你多少。还请天王莫怪，快清点天兵，早些保护我师父。哼，自当如此。终究还是记挂着金莲。天王先去降妖，俺得回下界看看师父。天上一天，地上一年，怕是已过去数日了。大圣且去，本帅降服那妖道后，自会与你会合。一个不知来历的道人而已，5万天兵足够了，根本无需放在心上。众将听令，随本帅下界，降服妖道。浩浩荡荡的天兵队伍，随阵乐一同朝着下界掠去，云层被硬生生撕开一道缺口。我虽未曾真受他们功法，但名义上的师徒情分，终究要紧。我本想闯地府拉回你们魂魄，可谅解之下魂魄消散，纵有心意无力。不过你们放心，佛门定会付出代价。天兵天将倒是比佛门来得快，灵根残片虽只剩半成生机，用来当阵眼挡天兵，倒正好。谁愿先下界探探那妖道底细？父王，孩儿愿为先锋，会那苏晨。好，红莲为主先锋，4大天王辅助，率3000天兵下界，务必将其神魂打入九幽。遵命。能让猴子忌惮的道人，倒要看看有几分本事。那猴子向来天不怕地不怕，他求援，怕是另有缘由。就在天兵集结之际，虚空传来轻响。不用劳烦下界了，本座已经来了。你便是苏晨？回答我！我目光一直锁着下界，他竟悄无声息地来到近前，这身法太过诡异。正是本座。方才是谁说要将我神魂打入九幽？苏晨的声音不高，却让在场天兵脸色齐齐一降。不过一个太乙金仙也敢放肆，真当本帅治不了你！修为与那只猴子相仿，可为何我总觉得心慌？定是错觉。天罗地网在此，他插翅难飞。红莲，4大天王，还不快动手降服妖道！怎么可能？全部都被挡下了！数千天兵被凌厉于波阵得身形摇晃。全都接下来了。布置系统早年只对生灵起效，后来我才发现，只要目标附着灵力或道晕，也能布置。怎么可能？他和我同为太乙金仙，为何我的每一招都被他提前看穿？这感觉就像在跟镜子里的自己打，所有招式都被完美预判。这道人有古怪，我们5人联手，竟占不到丝毫便宜。天兵听令，启动天罗地网大阵，将这妖道困死！遵命！无人速退！
此阵乃天庭之宝，你若束手就擒，本帅可在玉帝面前为你求情。你这阵法，倒还有些意思，这是天罗地网大阵。在一瞬间看透天罗地网，还能以沙砾为冰，落叶为浆，它究竟是什么存在？天罗地网，那是昊帝向道祖求来的阵法，天庭秘传。他若只是看一眼就能推演，天庭的根基都要动摇。不会的，他或许本就知晓天罗地网的布置之法，一定是这样，不然根本无法解释。当年巫妖大劫，天罗地网可是让妖族闻风丧胆的存在，绝不可能被轻易复制。慌什么？他的阵以沙砾为媒，如何与我5万天兵抗衡？众将听令，催动大阵，碾碎他的伪阵。阵真慌，一旦乱了阵脚，5万天兵都会受影响。沙砾的轨迹和天罗地网简直一模一样。天兵阵中一片死寂，连呼吸都放轻。亘古以来，从未有生灵能复刻天庭的天罗地网。我们有天仙级天兵为基，他不过是凡尘沙砾，怕他作甚？催动大阵，遵令。一定是错觉。沙砾怎么可能比天兵强？可这阵法轨迹和天庭的一模一样。解天王左御。两阵相撞的瞬间，没有惊天巨响，只有无形的力量涟漪扩散，苍穹被染成一半银白，一半青绿。这场胜负由我来改写。自从不羁暴露出妖的身份，苍兰国就闭门不纳，师徒几人只能在城外风餐露宿。唉，这干粮又硬又冷，真是难以下咽。不羁，你回来了。那道人之事，师傅放心，俺请来了镇魔天王、红莲4大天王，还有5万天兵，对付那妖道万无一失。阿弥陀佛，多谢天王相助，这下西行有望了。俺本闲人少，白鹤老人说天庭新练了大阵，比500年前强100倍，足够了。当年10万天兵都拿俺不住，如今5万道让俺觉得棘手，这天兵倒真长进了。5万天兵，我当年统过，那些天兵到底有几斤几两，我比谁都清楚。对付一个下界道人，用得着这么大阵仗？好地疯啊！呆子，跟俺去掠阵，擒了那妖道好西行。好，俺这就来。动用天罗地网对付一个道人，这里面肯定有古怪。俺去就回。天罗地网大阵，对付一个道人竟开此阵，俺500年前就领教过，也就那样。不过，太白说现在威力强了100倍。当年这阵我困不住俺，如今再强也有限。是进步不少，俺都惊住了。不能说。当年大闹天宫是天庭放水，说了要担因果，这猴子要是闹了冲上去，麻烦就大了。那道人竟也会天罗地网，那修的是金丹大道，那是道祖传下的正统。难道是隐世的大能弟子？这因果太深了。我这才回过神来，西行路上的这一难，可比老朱想的要凶险100倍。
但要是连这关都过不去，还谈什么护师远征？这呆子今天转性了，平时见了妖怪比谁都躲得快。从方才听到5万天兵，就不对劲儿。他急着往前冲，难道他知道那道人地系？讲不通就不想，先擒住那妖道才是正事。好戏该开始了。战场时，虚空突然剧烈震颤，仿佛玻璃即将碎裂，恐怖的灵力波动压得人喘不过气。不可能！糟了，这是天罗地网，2个正统天罗地网由5万天兵组成，未能连大罗金仙都难破。可那道人用沙利落叶布的阵，竟然能分庭抗礼，竟然还隐隐占上风，这比浩地驾崩还吓人。当年巫妖大战后，下界妖族作乱，就是几万天兵用天罗地网横扫的。这阵法是天庭的根基啊！浩地，连俺当年做天蓬元帅时，都没资格看核心布阵。这妖道的阵和天庭的一模一样，他从哪儿学的？这道人本事真不小。猴子，你不懂，这天罗地网是浩帝的底牌，天兵是他唯一能完全掌控的力量。结叫那些神都听调不听劝。这阵法要是被人学了去，天庭就完了。传言只有浩帝懂完整的布阵之法，这又不过是照本宣科。这道人能完美复制，他到底是谁？全力催动大阵，不惜一切代价诛杀此妖！天仙境界的天兵气息暴涨，突破至玄仙，玄仙天降，直接跃升至金仙，5万大军境界集体跨越。这威压，就算是大罗金仙也扛不住。终于要结束了，这妖岛在邪门，也挡不住5万天兵的全力一击。不可能！天地清净。天庭的底牌也不过如此。怎么可能？怎么会败？元帅，我们怎么办？天罗地网毁了，天兵折损过半，还能怎么办？回天庭向陛下请罪。万天兵全力催动大阵，境界集体跃升，竟还是输了。到底是什么怪物？猴哥，撤吧，快撤！这道人怕是大罗金仙啊！大罗金仙是超脱因果的存在，连亮劫都难伤。咱们这点本事，上去就是素菜啊！俺亲自请来的援兵，就这么走了？斗战大圣的脸往哪儿搁？要不咱去南海找妙音仙戟？这81难是佛门和天庭定的，菩萨肯定有办法。天庭都顶不住，只能找佛门了。这道人要是真跟佛门对着干，才是天塌下来的事。好，这一趟去南海，你在这盯着师傅，别让那道人找麻烦。明白。俺才不成呢，明哲保身最重要。佛门才是我的目标，天庭若不再来招惹，没必要结仇。这一战终究是空，或许该去看看别的天地了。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李天王，您怎么回来了？5万天兵呢？还愣着干什么？速禀豪帝，就说镇岳兵败归来，请陛下定夺。
今日天庭可还安宁？回陛下，诸仙安然，风调雨顺。陛下神威。下界那些小妖小魔有5万天兵足够了，正好让他们活动活动筋骨。陛下英明，天兵久未操练，确实该历练一番。陛下，短短半日便降服妖孽，李天王统兵之术愈发精纯，此乃天庭之福，更是陛下之福啊！宣朕跃入殿，太白，你亲自去南天门迎接，给足他颜面。臣遵旨。临兵弑朕的根基，此番扬威下界，看那些听调不听宣的神仙还敢轻视朕！天庭规矩无旨意，领兵在外的将领只能在南天门外候命。此番让太白亲迎，已是极高礼遇。怪了，5万天兵呢？总不能都藏起来了吧？终于来了，李天王，你这是？百合，5万天兵去哪儿了？难道是你们大意了，没来得及开天罗地网？天罗地网开了，可那道人用沙砾为兵，落叶为浆，也不了一个天罗地网，我们输了。你说什么？他复制了天罗地网？那是道祖赐下的天庭根基，除了昊帝，连大罗金仙都看不透。他一个下界道人，怎么可能会？百合，此事关乎天庭根本，带我去见陛下。阵法被复制比兵败更可怕，这因果唯有昊帝能扛。开南天门，随我觐见陛下。什么？朕月败了？朕月，你这是？末将率军前往，敌军用沙砾落叶不成天罗地网。居然？这怎么可能？怎么会？这是真的吗？别乱！朕月真的要被问罪吗？不可能！天罗地网是道祖亲自所布，除了昊帝，没人懂完整阵法。5万天兵全力出手，还输了，这道人到底是什么来头？是谁？是谁敢触碰天庭根基？此阵是朕求道祖所赐，大罗金仙都难窥门径。难道是圣人出手了？圣人二字在脑海中炸开，昊帝的怒火瞬间掺进了一丝惊悚。若真是圣人授意，这3界怕是要变天了。陛下息怒，当务之急是查清那道人的来历，免得再生祸端。洪荒诸圣，历万劫不灭，沾因果不染，是真正超脱一切的存在。天罗地网是道祖亲赐，除了圣人，谁能完美复刻？只是朕的准圣巅峰，需靠天庭地道气运支撑。一旦离开天庭下界，战力会骤降至准圣初期，还可能引动道祖禁止圣人以下动用气运乱界的禁令，只能派下属试探。洪荒有6尊圣人，封神后道祖下令诸圣不得干预洪荒，可这并不代表他们忘了当年的因果。难道有圣人要插手西游亮劫？当年截教万仙陨落，通天师兄被迫浮云圣丹，求于紫霄宫，这一切皆因天庭封神而起。他真的会不计前嫌？通天师兄护短成性，弟子或死或入封神榜，他不可能无动于衷。难道是他暗中培养了那道人？圣人何等尊贵，不会自降身份对付区区天兵。若他真要亲临，其他圣人必会察觉，又将掀起浩劫。那道人多半是圣人之徒。陛下，陛下，
朕月将下界之事再复述一遍，一字一句不许遗漏。关乎圣人，哪怕只是猜测，也容不得半分马虎，必须查清所有细节。臣遵命。臣领旨后，即刻与红莲四大天王清点5万天兵，动天罗地网大阵。那道人踏空而来时，臣等已布好天罗地网。他先是眸光扫过阵型，迟疑了片刻，便以沙里落叶布阵。你是说他并非早已知晓阵法，而是看了一眼你的阵才复刻出来的？仅仅一眼就看透天罗地网啊！这等悟性和威能，比当年通天的大弟子多宝还要恐怖。他布阵比臣等晚了一步，那迟疑绝不会错。只是当时臣被震撼，未曾深思。陛下如此关注这个细节，难道那道人的来历比我想的还要可怕？一眼看透道祖亲传阵法，这绝非普通圣人之徒能做到。难道洪荒之中还有不为人知的隐秘？众仙大气不敢喘，他们虽不知浩帝在想什么，但从其凝重的神色中，都察觉到此事远比兵败更棘手。陛下的反应太过反常，那道人难道真与圣人有关？若是如此，天庭怕是要卷入更大的风波了。白鹤老人速去紫霄宫一趟，向道祖禀明此事，请道祖示下。遵旨。此事已超出天庭的掌控，唯有道祖能辨明那道人的来历。若真是圣人插手，也只有道祖能制衡。众爱卿，如今天兵折损，那道人仍在下界，该当如何？殿内死寂，众仙皆知，镇岳5万天兵都败了，没人愿去触这个霉头，纷纷垂首不语。偌大天庭，竟无一人感应。真正属于朕的力量，终究还是太少了。陛下，老臣有一计，可请灌江口天眼显圣真君出手。真君肉身成圣，当年封神之战便大放异彩，再加其妹萧禅的宝莲灯，威能不弱于大罗金仙，定能降服那妖道。真君是陛下亲外甥，若他能胜，既挽回天庭颜面，又能重振陛下威严，一举两得。这外甥虽听调不听宣，还因云集之事怨朕，但他是阐教3代弟子，若他出手，正好试探那道人是否与圣人有关。红莲，你与萧天同为阐教同门，速去灌江口宣朕法旨，命萧天、萧禅兄妹即刻下界降妖。若有推迟，朕拿你是问。我将奉命。萧天性子刚烈，调他尚可，可萧禅是他的命根子，让兄妹同去降妖，他定然不放心。这又是个苦差事。山神参见大人。施法移来一片竹林，移往湖泊，再用竹木建一处小院，越快越好。遵命。不错，倒有几分先进模样。哼，新家正好缺些家具，这些东西倒派上了用场。有这阵在，臣心想绕开我离开苍兰国，根本不可能。有系统在，管他天庭还是佛门，来一个揍一个。这阵连一般生灵都进不来，正好小憩片刻。小院门轻轻合上，竹林清风拂过，只留下阵法的灵力在空气中悄然流转。片刻后，萧天身着银甲，携哮天犬与一身素衣的萧禅出现在府门。萧天身姿挺拔，眉宇间带着几分桀骜，萧禅则气质温婉，手中宝莲灯散发着柔和光晕。红莲，见过天眼真君，真君别来无恙。三太子不必多礼，无事不登三宝殿。此番前来，有何公干？
横天庭众神速来避我如蛇蝎，若不是要解释，红莲绝不会来关江口。陛下有旨，请真君与三圣母同往苍兰国，相服一妖道。哼，萧禅也要去？什么妖孽，竟让天庭数十万天兵都束手无策，要来擒我兄妹二人？天庭有镇元和诸多神将，还有天兵加持，若非遇上硬事，绝不会求到我头上。那妖道已让我父王铩羽而归，近5万天兵折损过半，天庭实在无人可派。5万天兵败北的事早晚会传开，瞒不住萧天，倒不如直说。哦，能让镇岳和5万天兵惨败，这妖道实力不弱。他是何来历？只知他名苏晨，在苍兰国阻拦西行，天庭用千里眼、顺风耳都查不到他的根脚，仿佛凭空出现。既然是浩帝法旨，萧天听调，但舍妹年幼，自保尚且不足。此次降妖，我一人足矣。话音未落，萧天身上陡然爆发出恐怖气息，银甲无风自动，周身虚空扭曲，无形的威压让哮天犬都伏低了身子。这是大罗金仙的气息。封神师阐教2代弟子才是大罗，我们3代弟子最高不过太乙。萧天竟悄无声息正道了，这消息能震翻整个洪荒。由我出面，还需劳烦三圣母吗？不必了，我这就回天庭向陛下复命。二哥，你这是何苦？强行催动大罗气息，对你的道基不好。二哥为了护我，连刚稳固的大罗境界都敢轻易显露。若是被天庭忌惮，又要惹来麻烦了。那苏晨能败5万天兵，我若不显露实力，天庭定会再逼你同行。我有父母亲，绝不让你涉险。二哥，你这又是何苦？你这伪大罗境界尚未稳固，强行催动气息，只会伤了道基。那在华山间喵姬香火，正是复活母亲的关键时期，绝不能出岔子。那苏晨能破天罗地网，实力接近大罗，你去了太危险。我明白，华山之事交给我，你放心去。只是那苏晨实力不明，你一定要小心。放心，我虽为真正正道大罗，但已领悟其精髓，能短暂发挥大罗战力。不出100年，我必能迈出最后一步，成为真正的大罗金仙。100年正大罗的狂言从萧天口中说出，却带着不容置疑的笃定。萧爷，我等傲天6兄弟与你义结金兰，愿随你一同下界降妖。华山虚人镇守遮掩天机，仅靠婵儿一人不够，还得劳烦诸位兄弟相助。二哥，让他们陪你去吧，我有宝莲灯在手，遮掩天机不成问题。你一人前去，我实在放心不下。宝莲灯是女娲圣物，洪荒4灯之一，这点小事还难不倒他。是啊，萧爷，三圣母有宝莲灯护身，我们陪你去，就算帮不上大忙，也能为你略阵。好，那华山就拜托诸位和婵儿了。妹妹保重，待我降服那妖道，便回来看你。这风从哪儿来的？不像天界的气息。红莲飞走了，他到底要做什么？瞧他这模样，怕是出了大事。天眼神可是不听朕的调令啊！除了抗命，没什么事能让他如此失态。这萧天当真还想再反一次天？难不成天眼真君又要反天？当年他劈山救母就敢反，如今若抗命，怕是真要乱了。不是抗命，是萧天。萧天他进阶大罗金仙了。九天云却瞬间死寂，连呼吸声都消失了，唯有殿外的云海风声隐约传来。正道大罗必引天地共鸣，天庭不可能毫无察觉。你这是欺瞒陛下。
我卡在太乙金仙多年，深知大罗之难，除非有先天至宝遮掩异象，萧天哪来这种宝物？我怎会骗陛下？但是萧天爆发的气息就是大罗金仙没错，他现在正往苍兰国去，诸位用天眼一看便知。差点让我站不稳，绝不会认错。这家伙是阐教3代弟子里第一个证到大罗的。都用天眼查看苍兰国方向。天眼中那是银红啊，竟然是他们兄弟2人，血液互通啊！真是出乎意料啊！虽未完全稳固，可那气息确实无限接近大罗了。我是这个时候第一个证到大罗的，太恐怖了！真是不是真正的大罗，却已摸到门槛。看来这些年他没荒废修行。不愧是朕的外甥，有这等资质，若能为天庭所用，也是一大助力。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！天眼真君正道进大罗，定能降服那苏尘，重振天庭威严。真君神威，定能旗开得胜。有真君出手，那苏尘必无遁形之地。真君神威，定能旗开得胜。有真君出手，那苏尘必无遁形之地。不错。红莲，你即刻下界。若萧天胜了苏尘，便将苏尘押上天庭，朕重重有赏，同时赎你父子兵败之罪。既给了红莲将功补过的机会，也能借他盯着萧天，一举两得。又让我去，一边是能复制天罗地网的神秘道人，一边是半步大罗的萧天，这俩都是硬茬，我去了纯属凑数，万一被波及怎么办？浩帝眸光微沉，没说话。他看得出红莲的抗拒，却也知道这是拿捏他的关键。可爹的兵败之罪还没消，虽说我跟他不亲，但终究是父子，总不能看着他被问罪。好吧，臣这便下界。浩帝一直让我压人，又没让我参战，等萧天赢了，我去传个话就行。他来不来随他，我也算交差了。阵法，能布置这么隐蔽的大阵，那苏尘的手段不简单。二爷小心！你们在此等候，我有天眼能破虚妄，你们贸然进入恐有危险。傲天兄弟的实力多在极限，这阵法连我都觉得诡异，他们进去只会拖后腿。大罗金仙都做不到这种事，难道是准圣？准圣二字让他浑身一僵，倒吸一口凉气。那是上古便存在的大能，历万劫而不灭，随便一根手指都能碾死他。这刚摸到大罗门槛的生灵，前辈，萧天无意叨扰，还请现身一见。我是阐教玉鼎真人的弟子，看在圣人的面子上，准圣前辈总部，至于赶紧杀绝。回应他的是更狂暴的杀力，无数沙尘汇聚成漩涡，挤压着他的灵力屏障，连呼吸都变得困难。他要么是故意不理，要么这阵法是自动运转的。若是后者，我真要交代在这里了。萧天连喊数次，杀力攻势愈发猛烈。他终于不再抱有幻想，眼中闪过决绝，只能强行突破大罗了。
剧痛如潮水退去，一股远超之前的气息从他体内升腾而出，大罗金仙之境。少爷，您怎么弄成这样？是不是那人把人下了黑手？少爷，先离开这里。奇怪，萧天按理说早该到了，人呢？难道被那道人打跑了？这里遗留着灵力的波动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按时间算，萧天早该到了，难道中途出了岔子？但从不说空话，他答应的事绝不会中途退走。这是那道人的手段，和帝往时的杀力气息一样，只是更隐蔽。上次5万天兵惨败的画面涌上心头，他想都没想，转身就要催动烽火轮逃离。给我开！糟了，这次真的要栽在这里了吗？没事，先把他放下。萧爷，您这到底是怎么了？那道人难道亲自出手了？若是他欺人太甚，我们兄弟跟他拼了！还真是狼狈啊！我连那道人面都没见着，是被他布下的阵法拦住了。若不是强行破境踏入大罗，我已经成了杀力下的亡魂。阵法2字让傲天6兄弟集体愣住，脸上满是难以置信。一个阵法就把您逼成这样，萧爷您可是天眼小圣？难道那阵法是先天大阵级别？那道人绝非寻常之辈，恐怕是上古隐世的准圣大能。这不是我们能掺和的事。先回灌江口找三妹。华山复活母亲的事绝不能出意外，必须尽快回去稳住局面。萧爷，您背上有粒沙子。奇怪，以二爷的境界，凡尘杂物根本沾身不得。哼！萧爷不见了，不对，就在眼前啊！居然什么都感受不到，他还站在那儿啊！这是遮掩天机。我曾听上古修士说，先天至宝有屏蔽天机、演化鸿蒙的威能，难道这粒沙是剑至宝？难怪只是一粒沙，却有如此威能，竟是先天灵根残片。可那道人能将残片当智眼，还随手带出，他到底是什么来历？他一粒沙就能遮掩天机，那竹林里难道全是至宝？这绝非意外，或许是他故意赠我的。这沙粒到底是什么？单是遮掩天机的本事，就够让洪荒生灵抢破头了。有这东西在，谁都推演不到咱们的踪迹，比护身法宝还管用。这是我从那竹林大阵里带出来的，只是我想不通，以那阵法的恐怖，我怎会轻易将它带出？那阵法人若真是准圣，这沙粒或许是他故意赠我的。萧爷，我想到了，这沙粒能遮掩天机，是不是能用它护住华山？这样，三圣母复活云姬娘娘的事就不会被天庭察觉了。对，之前为了转移天庭目光，我才接下降妖的活。若这沙粒能彻底屏蔽华山天机，母亲复活就万无一失了。
立刻去华山。遵二爷令。镇天王，老夫突然想起一事。出征前你好像说过，若是降妖失败，要以死谢罪来着。唉，活太久记性就是差。你再说说，当初是怎么保证的？赤脚大仙当年被镇月抢了兵权，这下终于要报仇了。当初一时冲动立了军令状，本以为豪帝会网开一面，没想到被这老东西揪着不放。臣知罪，但陛下曾言，待红莲带萧天降妖归来，便恕臣战败之罪，还请陛下容臣待小儿复命后再论罪责。君无戏言，这是我唯一的活路。陛下仁德，自然会宽恕你。可镇天王，你自己说的以死谢罪，难道要言而无信吗？这句话如同重锤，砸在镇月心上。军令状可不是儿戏，是啊，军令状可不是儿戏。此事待红莲归来再议。但镇月，你兵败折损5万天兵，罪责难逃。先泻去镇魔天王兵符，暂居偏殿待罪。臣遵旨。好自立混日子的老东西也敢逼我，若不是在九天云雀，我定要让他知道镇魔天王的厉害。他乃阐教渡恶真人亲传弟子，圣人门徒，向来没把草根出身的赤脚大仙放在眼里，可如今被当众逼宫，颜面尽失。待红莲将萧天带回天庭，镇月的罪责在令行处置。浩帝内心权衡，既保天庭威严，又不得罪阐教。浩帝这是在保镇月。臣遵旨，今日暂且饶他，待他失了兵权，日后有的是机会收拾他。各位乡亲辛苦了，慢慢来，别急。见过圣母。愿诸位平安顺遂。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天庭的事解决了，连红莲都败了，二哥能平安归来就好。至于降妖，三妹，有要事跟你说，先带我去见母亲。我将母亲的一缕残魂安置在圣像中，每日受百姓香火滋养，总算保住了一丝生机。只要香火不断，总有一天母亲能醒来。三妹，你看这个。显灵了！三圣母显灵了！神迹啊！求圣母保佑我家小儿金榜题名，求圣母保佑我夫君平安归来。这是什么？这气息，这是从那儿道人的阵法中带出的杀力，能遮掩天机。我没想到，它还能滋养魂灵。母亲的残魂在凝聚，这不是幻觉，是那准圣前辈故意帮我。起初淡若游丝，几乎让人以为是幻觉。它随着香烟而生，仿佛从诸神的深处传来。蝉儿、天眼，这是母亲。蝉儿、天眼，你们长大了，无论身在何处，母亲都以你们为傲。母亲，是我，是蝉儿啊！娘，再等等，儿子一定让您彻底醒过来。小哥，这至宝你是怎么得到的？它竟能让母亲的残魂凝聚，比数万年香火还要管用。是一位前辈赠予的。我本是奉浩帝之命去苍兰国与他为敌，却在他的阵法中意外带出了这里沙。他若真是准圣，为什么要帮我？这份恩情重如泰山，我该如何偿还？是那位击败红莲的道人。除了他，无人有这等手段。
待母亲魂体稳固，我们一同去苍兰谷向她道谢。无数流光像星河一样转动，却带着诡异的规律。可越是绚丽，我心里越发发寒。这阵法远比我想象的还要可怕。天罗地网，不对，这不是普通的天罗地网。每一颗星辰都是一个小镇，无数小镇交织成中镇，再以中镇为节点，汇成这恢宏大阵。镇中镇，竟真的是镇中镇！天罗地网的阵纹精密无比，一个都要耗尽心神，他们竟叠了10层。这样的阵法根本无法破解，我就要被困死在这里了！他们撞碎这该死的大阵，要把一头毁掉！不好！就算不如啸天，红莲也绝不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。给我！8成力量的一击，连让阵法动真格的资格都没有。还是该愤怒被这般轻视，这比打我一顿还难受。这阵法没全力启动，用精神法宝砸开一个缺口。可恶！还是睡够舒坦，总憋着修炼多没意思。阵里藏了2只小老鼠。能从阵里逃出去的大罗，洪荒里的年轻一辈，有这本事的可不多。会是谁？太乙金仙巅峰，肉身成圣的底子，可惜快撑不住了。唉，正好活动活动，去会会这2只闯阵客。太乙金仙巅峰的气息忽明忽暗，我不信，每砸一下，身体都要晃一晃。你给我嘴角看啊！一丝鲜血，却还是一遍又一遍地挥出最后的力量。灵力耗光了，连补充的地方都没有。天之亡我！眼前闪过震月的怒容，太乙真人的慈眉，最后定格在萧天那张冷傲的脸。你要是来了，看到我这副模样，肯定要笑我吧？眼皮越来越重。哦，是红莲啊！上次没把你打怕，还敢来闯我的阵？还有个大罗金仙逃了，阵里的沙粒还少了几颗，看来是被他不小心带走了。这阵还是差点意思，连大罗都能跑掉。佛门那边要是真较真，派个准圣来，岂不是要饶我清净？该是他发挥作用的时候了。这样一来，别说大罗，准圣想硬闯都得费点劲儿。只是那些堆得像山一样的沙土，可惜留着占地方，不如建个道观。再找些洪荒奇珍装点，这座道观绝对够气派，也算没白来洪荒一趟。盖房子哪能没有砖？红莲啊红莲，你这倒是送上门来的。先把你弄醒，正好问问天庭和佛门的动静，顺便借你的金砖当样板，炼一批道官用的砖。我不是在天罗地网里昏迷了吗？
那一刻的大震，绝望到窒息，灵力耗空的无力，以及最后那道白衣身影。我被生擒了！这是啥？枉我金砖做的凡物。终于醒了，灵力耗空就昏迷大半天，你这三太子有点虚啊。前辈饶命！晚辈并非有意闯阵，只是……别废话，按这个模样练1000块出来，练完就让你走。这我还以为要废我修为呢。肯定是前辈不想得罪阐教，找个台阶下。多谢前辈宽宏，1000块砖而已，晚辈手到擒来。怎么可能？10成灵力连座山都能显废，怎么连粒沙子都动不了？不是说手到擒来吗？三太子这一只手的本事，我没见识到啊。前辈，这到底是什么沙石？我的灵力没用。你再仔细看看，这是什么力量？地火风水4项平原，不过是小试牛刀罢了。啊，这是和大阵同源的至宝。现在知道，连1000块砖不是不痛不痒痒的惩罚了吧？红莲和萧天联手，就算打不过那道人，也该有动静才对，怎么会一点消息都没有？那道人身后真有圣人撑腰，连气息都给遮掩了。萧天何在？回陛下，苍兰国只有阵法残留气息，灌江口空无一人，天眼真君不见了。难不成天眼真君也栽在那道人手里了？陛下，小神找到了，天眼真君在华山。百姓说三圣母曾在华山显灵，他们定在那里。他将自己听到的消息和盘托出。三圣母在华山必有百姓，有求必应，香火极盛。三圣母乃瑶姬之女，生而神圣，无需靠功德消业，为何要在华山积功德？除非他积功德不是为了自己。让千里眼随你去华山。半个时辰后，千里眼与顺风耳返回，手中托着一面水镜，浮现出华山百姓跪拜的场景。庙宇中央的圣像，赫然是早已被镇压而死的云姬。他们想靠功德复活云姬啊！这可是违逆天条的大忌。好一个萧天，好一个萧禅！朕当年饶过你们，竟还敢妄图复活逆贼云姬，挑战天庭威严！镇魔天王聚灵神，九曜星君4大天王臣在。率10万天兵天将，即刻前往华山，擒杀萧天、萧禅兄妹，生死不论。臣遵旨，定将萧天兄妹擒回，以正天条。急急的号角声在天庭响起，杀气腾腾的朝着华山方向飞去。萧哥，天庭动了这么多兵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要不要再往南躲躲？躲不掉的。好弟与我们有血脉感应，只要母亲真灵未散，他总能找到我们。你带着母亲的真灵，立刻去南山部洲找苍兰国的苏晨前辈，他能不下那般大阵，定有必有你们的能力。萧哥，你要干什么？我们一起走。兄弟们，拜托你们护着三妹去南山部洲，这是我萧家的事，不该拖累你们。萧炎，我们与你同生共死，要战便一起战，哪有让你独自断后的道理？我若战死，母亲和三妹便全靠你们了。这不是义气，是托付。我会在灌江口挡住天兵，为你们争取时间。记住，活着比什么都重要。三圣母，再不走，萧爷就白拼了。我们去南山部洲，萧哥，我一定等你回来。启禀天王，萧天已在关江口等候，并未逃离，身边也无随从。萧天狡猾得很，明知我们率10万天兵前来，怎会独自等候？当年他劈山救母靠的是阐教法宝，如今孤立无援，还能翻出什么浪花？管他有什么账，10万天兵围堵，他插翅难飞。这一仗必须赢得漂亮，
否则我在陛下和崇仙面前就真的在无立足之地了。还我将令，兵临灌江口，活捉萧天，若有反抗，格杀勿论。萧天，你私助云姬逆天复生，你犯天条，还不束手就擒，等待何时？犯了天条，那又如何？这萧天竟全然不将天庭放在眼里。萧禅和云姬的气息不在此，吕布追击，定是趁机逃了。只要擒住他们，浩帝定会息怒。感动他们！跪下！奈何不了你，便去抓萧禅和云姬，定要让你为今日之事付出代价。萧天，陪我回天庭受审！战！三妹，剩下的路只能靠你自己了。战列！夜莺迅速变换阵型，无数灵光交织，化作一张巨大的光王龙，照灌江口。这阵法虽曾被苏尘破过，但有10万天兵飞动，威能已达巅峰，足以困杀大罗金仙。萧天，重伤之下竟如此勇猛，再打下去，我军损失惨重啊！传令，卫兵！经此一战，我已摇摇欲坠，但至少咱们已经走远了。萧天，看在你我同出禅教的份上，本帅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束手就擒，随我回天庭面圣，或能保住性命。若执意顽抗，休怪本帅不念同门之情。萧天是玉鼎真人的亲传弟子，真要在这儿煮了他，阐教那边怕是不好交代。可好歹有知，他若不逼萧天就范，自己的罪责也卸不掉。少说废话，要战便战，我萧天的命不是靠求情来的。三妹，借你的灯一用。宝莲灯，女娲圣人的遗物，竟真在萧家手中。看来他是要血战到底了。他比谁都清楚这盏灯的威能，洪荒顶尖的防御灵宝，只要灯芯不熄。元帅，那宝莲灯再补他伤势，再拖下去，咱们这点兵力真不够他杀的。浩帝那边要是问责，慌什么？本帅早有准备。这是陛下的地道气运，是御驾亲征级别的法旨，能以自身气运加持法旨者寥寥无几。这鎏金纸上的气息，却与那人不相上下。法旨既出，天兵退去。浩帝，终于要亲自出手了吗？陛下法旨在此，你若再抗，便是与三界为敌。想想你母亲的真灵，想想萧禅，与三界为敌又如何？我母亲云姬只因四凡下界便被镇杀，我萧天必有百姓积功德，却被世所叛逆。浩帝，我萧天何罪之有？无声穿透金光，回荡在天地之间，带着对天条不公的愤懑，让不少天兵都下意识地握紧了手中的兵器，面露迟疑。逆天而行，便是原罪。
萧天，束手就擒！我让你萧家留一脉香火。这一击比我想象的还要恐怖。宝莲灯的光晕越来越薄，灯身开始出现细密的裂痕。绿花圣人遗留的灵宝，虽以防御无双闻名，却终究难敌准圣巅峰的全力一击。有微弱的啼哭从废墟中传来，那是当年随萧天征战而死的草头神残灵。可下一秒，巨城余威横扫，残灵彻底殒灭。鸣金，收兵！萧天终究是阐教弟子，如今身死，玉鼎真人那边怕是要起风波。持国、增长、广目、多闻，你们4人速去协助巨灵神，10日之内务必擒回萧禅与云姬的真灵。尊元率令。我还活着，终究还是灭了。若不是宝莲灯有灵，在最后一刻燃尽灯芯，护住我的真灵，我早已魂飞魄散。放心，我定会找到圣人，将你重新点亮。巨灵神的气息，巨灵神，你敢动我三妹，我必取你性命！傲天兄弟，念你们曾随萧天征战有功，若此刻起暗投明，交出萧禅与妖姬真灵，本王可饶你们不死。哼，放你娘的屁！我傲天兄弟只知忠义，从不知背叛。想抓三圣母，先踏过我们的尸体。三圣母不存亡，不识抬举。本神早说过，这些人冥顽不灵，杀一个不留。副将何必？多谢各位哥哥仗义相助，萧禅感激不尽。哈哈，三圣母客气什么？萧爷托付我们护着你，就算帮不上大忙，也能为你掠阵。三圣母，快走！三圣母，我们拦着他们，你往苍兰国跑，快！不行，这里的力量太凶狠了。萧禅没了宝莲灯，还得守着云姬真灵，根本无法参战。想走，我们的法宝再说。大哥带3人拦4大天王，我和老三缠死巨灵神。白烈天穹，给我开！各位哥哥，大恩不言谢，我若活命，必会来救你们。不惜一切代价杀了萧禅。想追三圣母，踏过我的尸体。终于成了！这破沙子总算连出一块了。苏晨他忽然想起系统空间里的一颗青果，那是从一堆堆垃圾里翻出来的，又咸又酸，本想喂狗却没找到，一直扔在角落。打工人总得给点福利，不然这红莲要是被逼疯了，谁来给我炼剩下的900多块砖？竟然随手就把这种级别的灵宝扔给我，不会是我炼砖炼傻了吧？爱吃不吃，不吃扔了。多谢前辈，前辈大恩，红莲没齿难忘。短短几天，他的心情像坐过山车一样起伏，从被生擒的憋屈到炼砖的崩溃，一切都在这一刻翻涌。这下热闹了。青果果肉瞬间化开，一股精纯到极致的灵力如火山爆发般涌进他的经脉。看来你突破了。
正好，这下炼砖应该能符合标准了。去吧。对视隐士大能，随手一颗果子就让我到太乙巅峰。要是表现好，大罗还远吗？晚辈谨遵前辈教诲。曾经的红莲三太子，此刻彻底沦为搬砖小能手，嘴角的笑意就没下去过。请陛下救救小儿红莲，他被困苍兰国，生死未卜。天王请起，三太子之事，朕自有考量。陛下，臣不敢起。若小儿有闪失，臣100年后无颜见列祖列宗啊！陛下，红莲乃阐教门人，又是天庭神将，总不能见死不救。若真有闪失，阐教那边怕是不好交代。众仙纷纷附和，谁都知道阐教不好惹，救红莲等于卖阐教人情。朕月，你先起来，红莲之事朕会安排，但苍兰国情况特殊，不可贸然出兵。陛下英明，臣愿亲自前往苍兰国，哪怕粉身碎骨，也要救回小儿。准奏，朕派你率5000天兵前往苍兰国查探，记住，若遇那道人，不可轻举妄动，先查明其底细再说。臣遵旨，谢陛下恩典。绝剑老祖苍羽重炼的火风雷开天辟地，难道那苍兰国道人是他的棋子？若是一战惨败，浮云圣诞被禁此效果，如今虽自封禁懊恼，可他乃杀伐第一圣人，手握诛仙剑阵，怎会甘心沉寂？圣人博弈，朕只能在夹缝中求存，既不能得罪阐教，又要探清截教的底细。白鹤老人，你持真的问寻佛去三霄殿，问他们是否愿去护持同门。那三仙姑向来不听天庭调令，若提护持同门，他们怕是会多想。封神之后，截教弟子对昊帝的命令向来置若罔闻，尤其是三霄。封神之战，云霄、晴霄、碧霄为兄长复仇。部下九曲黄河大阵，将阐教12金仙尽数擒获，削去顶上3花。若非元始天尊出面，12金仙早已身陨。你只需传旨，他们自有决断。三霄身为截教弟子，他们定会去苍兰国一探究竟。陛下这世界截教之人探截教之底，既不得罪阐教，又能摸清苍兰国道人的底细，好一盘险棋。看着白鹤老人的背影，脸色各异而复杂。三霄出手，比10万天兵更令人忌惮。急什么急？菩萨早料到你会来，留了东西给你。别赖俺老熊欺你，这是菩萨的法旨，自己看。本座已知，暂且归去。吾即刻便往苍兰国降妖。哈哈，就知道菩萨有办法。那妖岛再厉害，也敌不过菩萨的玉净瓶。是俺老袁心急了，多有得罪，俺这就回去等菩萨消息。呸！这猴子还是这般毛躁，真不知道凭啥能成服，不公！哼，好地道会借刀杀人，明着问我们是否护持同门，实则是想让我们去探那道人的底。哼，管他什么算盘！封神之后，我们久不出世，正好去苍兰国看看。若真是师尊的布置，也好帮衬一把。好弟的心思不重要，红莲的是顺手为之，重点是查清那道人的底细。若真是师尊要重出，我们身为弟子，没有袖手旁观的道理。尊姐解密。不及此来，果然是为劫难，只是这劫难竟不在剧本之中。三劫之下，任何变数都可能牵动因果。那道人若真能轻易败不及，叛天兵，西行之路
何时藏了这等人物？若是触怒了背后的大能，别说我，连帝室都担不起这因果。弟子有祸，西行众人已至苍兰国，却被一名陌生道人阻拦，不弃不敌，天兵溃散。此变数是否会动撼西行大事？两劫之中的变数，可不是小事啊！同符皆知，西行乃佛门大兴的关键，任何变数都可能引发连锁反应，牵扯无尽因果。阿弥陀佛，重生安好。西行大势为改，天机所示，佛门大兴之局仍在，只是那苍兰国却生些许变数，需稍加修正。他眼观三界，早已看清苍兰国的情形。苏尘的存在虽不在佛门剧本中，却未触碰到西行的核心因果，只需派人抹去这丝变数便可。苍兰国苦难为止，若再迟一步，便是万民涂炭。今以福星为任，渡这条。弟子明白，弟子愿往苍兰国将这变数。师尊，弟子愿往苍兰国，那丝变数交由弟子处理便可。量劫之中抹除变数，所得的先天功德会比顺应界数还要丰厚。他倒是会抢功。功德又被他所得，青转动生，这些佛光在护佑他，善哉。志远，你持本座信物前往，若那道人识去便罢，若执意阻拦西行，可酌情处置。弟子遵旨，定不辱使命，护西行大事周全。不羁那边，你需安抚。西行之路，它仍是关键。弟子明白。天善神寺的符印再度响起，却比往昔多了几分暗涌。那枚鎏金符印光焰炽盛，仿佛在回应谁的心跳。苍兰国的方向疾驰而去，与三霄啸天的身影隐隐形成了三方汇聚之势。他推演到的变数，远比众人想象的要深邃。那苍兰国的道人，连他的符眼都看不透底细。终于，符印落我之手。此行不过是男身女相，他在下界口口声声普度众生，不过世界明星力罢了。凭什么你比我这个阐教老牌金仙更受推崇？苍兰国的功德，我绝不会再让给你。当年9曲黄河大阵，我和妙音同时被阵里剥去3花武器，修为尽毁，从此再难踏入那一境。妙音恢复后，混得风生水起，连天庭仙神都以他为佛门牌面。智渊这口气憋了太久了。智渊尊者，不期特地往紫竹林寻我，言明苍兰国危难。我若不去，那猴头生性多疑，怕是会坏了西行心境。师尊，弟子意愿前往，为佛门扫清西行障碍，是弟子本分。师尊，弟子愿往。那妖道阻拦圣僧，当诛，为佛门效力。弟子虽不才，也愿为扫平，便数尽一份力。早知道这般热闹，当初就该直接去苍兰国，不该来灵山问计。这群家伙见有功德就往上凑，先前怎么不见他们主动？闻见信报。西行之事耽误不得，苍兰国变数便由妙音、智渊一同前往，务必护陈心一行顺利西行。你二人需同心协力，不可因此怨误了佛门大事。
至于万行和其他佛陀，我不去想。万行情性温和，就算失了功德，也不会计较。这一步，我别无选择。而那些抢功的佛陀，本就没资格插手这等关乎西行核心的事。弟子遵旨。妙音仙姬，那道人不过是个变数，想来实力有限。你我不妨打个赌，谁先拿下他，这功德便以谁为主。智渊尊者说笑了，我等此行事为佛门大义，而非争功。不过，不积极先来寻我，我自然该先与他会合。耍小聪明！两道佛光一先一后，朝着苍兰国疾驰而去。他们都以为这是白给的功德。不知那苍兰国的小院里，正有一个连地势都看不透的存在。而三啸萧天的身影，也已出现在南山不周的天际。各方势力的气息隐隐交汇，一场关乎西行变数、圣人布局的风暴即将爆发。谈情更不舍，不能再留手了，绝不会让你抢了头功。那道人不过是个变数。师兄，给我个凭本事。定能先将他拿下。功德大头，终究是我的。还不够，继续。红莲，接着练，一块就有倾国奖励，上千块岂不是能冲击大罗？红莲迟迟不回讯，难道真的凶多吉少？封神一战，九曲黄河大阵几乎废了阐教12金仙，那一日的杀意，到现在想起。截教与阐教势同水火，怎么可能真心救红莲这个阐教弟子？不行，得先拦住白鹤老人，不能让他急着去找三啸。我先亲自下界探查，若红莲安好，便将他带回。这一次，不容有失。若他真有不测，再请三啸出手不迟。到时候既能报仇，又能卖截教一个人家。震月的身影朝苍狼国疾驰而来，与之同向的还有妙音的清澈福音，以及智渊的琉璃闪光，三方会合。师父，师父，俺老冤回来了！陈不济，你可算回来了！就连说天庭的天兵都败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上天不让我们西行？师父放心，俺去南海找了妙音仙迹，菩萨说他已有对策，很快就来降妖。西行大事乱不了。阿弥陀佛，善哉善哉，有菩萨出手，定然万无一失。口口声声说是同路人，可谁知道他们有没有捅刀子的那一刻？还菩萨有对策，若真有把握，他怎么不见你？怕是连他自己都没底。去灵山搬救兵了吧？那道人的阵法，连天庭都破不了，绝非寻常之辈。真要闯进去，怕是得拼个鱼死网破了。愿此地怨气早息。陈心的诵经声、远不济的笑声与朱九烈的沉默形成鲜明对比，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三道金光已出现在苍兰国的天际，
一场关乎西行变数的对决即将拉开序幕。哈哈，妙音，你不必如此紧绷，犀牛贺州不过一步之遥。师弟，那道人连大罗都未到，你我任何一人出手都能轻松拿下，不如先说好，这功德该如何分？他仍是我师弟，即便如今换了女身，我也要在辈分上压他一头。无非想独吞功德罢了。不过我筹谋已久，又怎会让他如愿？师兄有话，不妨直说。不如比速度。谁先到苍兰国，那道人便由谁降服，功德自然归谁。也好让魏兄看看这些年你的修为是否精进。当年12金仙之中，我的蹲术便数一数二，速度从未让我失望过。师兄有此雅心，贫僧自当奉陪。便依你所言，谁先抵达，谁便处置那道人。那位兄便不客气了。阿弥陀佛，比速度，你终究还是太天真了。菩萨的神通，那可是通天彻地，一念之间就能移山倒海。咦，这是啥动静啊？哇！弟子陈信拜见妙音仙迹，不知菩萨降临，有失远迎，还望恕罪。菩萨果然神通广大，竟藏在绢帛里，害得俺老院白跑一趟。不对劲儿，这气息顶多是本体的几成，不像是来降妖的，倒像是来抢功的分身。速带本座去见那阻拦西行的道人，本座今日便为你们扫清障碍。得嘞，菩萨跟俺来。那妖道就在前面的竹林里，看您怎么收拾他。走吧。阿弥陀佛。这阵法倒是有些门道，可惜等级太低，顶多困住金仙。阵法果真被你灭了，不愧是菩萨。这妖道的阵法在您面前跟纸糊的一样。哼！这朽木为何会在阵眼？这些符文怎么会？哇塞，阵眼自己动了！云感袭来，妙音分身的佛光瞬间暗淡，他想要催动玉净瓶，却发现灵力被符文封锁，根本无法调动。菩萨！断了，彻底断了，分身连一丝讯息都没传回来。那分身虽只具本体30%实力，却携带着他的一缕神识。即便遭遇准圣中期的大能，也该有时间传讯求救。可现在，如同石沉大海。苍兰国里藏着的恐怕是远超准圣的存在，支援他。红莲是我镇魔天王威严的根本，他若出事，他太清楚天庭的规则，没有实力做支撑，所谓的天王不过是虚名。红莲肉身成圣，潜力无限，远比他这强行提升的太乙金仙重要。唉，世事终究难料啊。
这股浮光，难道……好个慈航！竟然早就借卷帛画出分身，难怪会答应比速度。他终于明白自己被妙音摆了一道，对方看似退让，实则早有后手。若不是分身出了意外，功德恐怕已经被他拿走了。可他的分身为何会破灭？卷帛上的佛光已经极其微弱，显然承载的分身早已消散。一个准圣分身，就算不敌，也不该落得如此下场。那是……这是先天灵根。先天灵根乃混沌初开时诞生，每一株都蕴含着无尽道蕴，即便是圣人也会为之疯狂。可眼前这株为何会以朽木的形态出现在这大阵的阵眼之中？能将先天灵根当阵眼，这道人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这绝对是先天灵根。他曾在阐教典籍中见过先天10大灵根的记载：创世青莲，承开天因果，人水蟠桃树增寿元，人参果树运生机。可眼前这株枯木不在其列，却有不输任何灵根的道运。一株无主的先天灵根，这可是连圣人都要疯狂争夺的至宝。女娲靠先天葫芦藤造人成圣，镇元子凭人参果树稳居地仙之祖。若我得到它，是否有机会叩开圣门？成圣二字如魔咒，瞬间击溃了他的道心。准圣的恒定灵台被欲望吞噬，双目骤然赤红，额头浮现出淡淡的黑光，周身佛光竟翻涌成漆黑的魔气。有了它，我就能成圣！这株灵根比10大灵根诞生更早，历经混沌大道，无秀之气中藏着击灭的道云，最易侵蚀生灵道心。那劫库木又搞什么鬼？不过是系统空间用剩的废料，怎么还不安分？他不知道这废料曾是混沌灵根，更不知道他的腐朽之气已侵染了一位准圣，还让大阵发生了未知变异。在他眼里，这只是用来拦人的道具而已。外面动静有点大，别让不相干的人进来打扰我。是，前辈。到底还要等多久？别急，阵眼还未现形，等他一开，咱们就动。你能不能别转了？看得俺老猪头晕。他收起了平日里的嬉皮笑脸，猪脸上满是凝重。曾经的天河战将，对阵法气息的变化极为难可。阵内的气息从困敌变成了极灭，绝非好事。你这呆子懂什么？菩萨在里面，要是出事了怎么办？我看慈航那丫头，怕是已经宰了。啊！谁是慈航？你在说什么胡话？没什么，没什么，俺老猪胡说八道呢。哎呀，菩萨怎么还不出来？俺的肚子都饿了。武生，俺得进去看看。不对劲儿。这是什么邪门阵法？俺好像听到有人惨叫，呆子，你听见没？望不透那漆黑光柱，
只觉得一股心机的力量让他浑身猴毛倒竖。没听见！猴子快跑！这地方邪门的很！嘶吼声分明是志愿的，一个准圣菩萨竟落到如此境地。一旦传出去，佛门震怒，洪荒都要震3震。快点，再慢半步，咱俩都得被那鬼风吞了！娘的，这阵比镇元子的袖里乾坤还吓人，先撤再说。菩萨救救弟子！金光已临界，镇心的封印随时可能崩溃。是至元师叔的气息，他怎么会在这里？一个准圣，怎么会闹出这么大动静？你终究还是栽进去了。辽银，辽静平，静。滚开！我是佛门菩萨，不是魔！这气息比天牢还恐怖。哮天哥说的变数定在此地。慈航，是你，快救我！是尊赐我的护身舍利，今日便用在你身上。哦不，我的肉身，我不甘心的。不管外面多么疯狂，这一步我绝不能退。外面吵死了，怎么回事？不过如此。前辈只是看了一眼，大阵就破了，这也太恐怖了！这等手段，怕是师祖元始天尊亲临，也不过如此。哼，真是麻烦。竟是他的元神，还有那只柳，怎会在这里？苏晨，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切莫悲伤，此身已尽。你的肉身，彻底没了。若非你出手，我早已神魂俱灭。一个准圣，连肉身都保不住，这在洪荒之中极为罕见。大阵深处，心中的震撼渐渐被一丝惊恐取代。能轻易毁掉准圣肉身，此人到底是谁？佛门终于派人来了，正好问问他们，我的徒弟为何成了他们的阴劫之人？不是妙音仙姬的流质，前辈连眉头都不皱一下，到底是什么恐怖存在？只有圣人出手，是尊才推演不到。土蛙皇不沾因果，太上无为，
难道是通天师叔？若是他出手，我们根本没有反抗之力。恐怕就是这位脾气火爆的上清圣人。但无论他如何暴力，我绝不允许任何人破坏此间。截教覆灭，不能再让悲剧重演。老祖，就让我来结束这一切吧。以此业镇十方。佛门大兴关乎二圣根基，又不可能自毁长城。若想守住这一方净土，唯有先行破局。太乙金仙，毁我肉身，破你分身的，竟然只是个太乙金仙。太乙金仙怎么能毁了智元的肉身？难道之前的大阵全靠那朱灵根？还是不行。无论我如何尝试，这道阵法也无法回应他的气息。实力已被冥府侵染的这样深了，如果再迟一步，他不是凡物，是先天灵根，而且已经认主了。灵根认主，可他只是太乙金仙。灵根傲气孤绝，连大罗金仙都难入其眼。那灵根非同寻常，没有任水叛逃的生机，也没人参果的造化，反倒满是腐朽之气。我触碰他时，心神瞬间被侵蚀。若不是他突然沉寂，我连元神都保不住。那一夜，我杀红了眼，如今不能再让魔念支配我。足以侵蚀万物，若到新一念迟疑，便会被其吞噬。可福心如镜，千劫不染，一念清净便是破局。那灵根的腐朽之力，比任何魔功都要恐怖，能直接击溃准圣的道心。这根本不符合洪荒常理，并极乱投医。还是这道人有隐藏的手段？传说连仙神都难以抵御的毒物，若真是那般，进去之后再无退路。可若不入阵，一切都将无从谈起。可即便如此，也不可能让一株先天灵根变得如此诡异。腐朽之气已趁虚而入，妙音尽遵师命。智元师兄，你究竟想做什么？菩萨，可算找到你了！不让西行，还弄出个邪门大阵，差点把俺都困住！这股压迫，猴子，别冲动，这道人不简单。朱九烈可是亲眼见过大阵吞掉大罗气息，如今又看到妙音面色凝重，志渊不见踪影，哪里还敢像往常一样嬉皮笑脸？菩萨，俺刚才明明看到你身边有个人影，像极了志远尊者，他咋不见了？是不是也来帮俺降妖了？这大阵异象扰人视线，哪有什么志远尊者？本座与这位仙长有话要说。俺就在旁边等着，要是那妖道敢动手，俺一棒子敲晕他。妙音清楚，退无可退，若就此离开，西行之路被断，佛门大兴的谋划会功亏一篑。若贸然动手，志渊的下场就是前车之鉴。最关键的是，苏晨不属于西行亮节的任何一环，却无端阻拦，这背后的因果太大，连圣人都不敢轻易沾染。妙音必须弄清楚原因。俺老袁知道了，就先去护着师傅。要是这道人敢欺负菩萨，你喊一声，俺一棒子就回来了。
别废话了，快走！这道人连志渊都能收拾，咱们在这儿纯属添乱。朱九烈是半点都不想沾这趟浑水。太乙金仙能把准圣打成这样，苍兰国到底藏着什么怪物？此事必须立刻禀报昊帝。这道人不是天庭能招惹的，千万不能再派天兵来了。镇岳现在只盼着红莲没事，至于天庭的威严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根本不值一提。刚收拾了三妖，妙音就亲自来了。看来西行对他们来说真的至关重要。苏晨公子，臣新师徒西行，乃天定大事，倒有强行阻拦，就不怕沾染因果吗？哼，想压我，做梦！因果，我倒要问问你，苍兰国三妖乃本座记名弟子，如今被渊不济打死，我这个做师傅的，难道不该讨个公道？至少是准圣中期的实力，志渊输得不远。这是昨夜发生在清华镇的事，三妖被斩杀，可道观还是被烧成了灰。请他们做国师，才让他们卷入西行杀劫。这笔账该怎么算？道友，这其中或许有误会。三妖入劫之事，并非贫僧安排，佛门内部也有诸多分支。我徒儿的命没了，道观毁了，一句误会就能结果？妙音此刻彻底慌了，他不怕苏晨动手，就怕对方真要掀翻西行大局。一旦西行失败，佛门大兴的谋划就会泡汤，他的功德也会付诸东流。道友息怒，此事佛门确有不妥，贫僧愿代表佛门赔偿道友损失，还请道友不要阻拦西行。回去告诉帝释，三妖的命，我道观的损失，若不给本座一个满意的交代，这西行之路就到此为止。苏晨本以为妙音会坦诚认错，毕竟佛门理亏在先，却没想到对方先是用准圣威压试探，如今又想用佛门二字施压。若不是有系统在身，自己这太乙金仙的修为早已身死道消。准圣又如何？佛门又如何？我有系统傍身，何以为惧？道友，你这是否过了？贫僧乃昆仑12金仙出身，如今执掌南海普陀，你这般呵斥，是要与整个佛门为敌吗？从阐教金仙到佛门菩萨，何时有人敢当众对我喊滚？若不是顾及志渊的惨状，真想当场拍碎他。得罪佛门的后果，道友真的想清楚了。3界之中，还没有哪个生灵敢如此对佛门不敬。佛门威慑，佛门尽管叫那些秃驴来，本座就在这等着，看你们能奈我何。你竟敢称佛门高僧为秃驴！这是洪荒万年来的大事。秃驴。西方二圣的脸面算是被人踩碎了，倒是忘了这洪荒之中，有的是不怕佛门的硬骨头。叔子敢儿！这道人说出了本座想说却不敢说的话。这道人
倒是有几分本座当年的脾气。西方二圣想借西行大兴福门，怕是没那么容易了。这盘棋该乱一乱了。通天圣人的目光穿透碧游宫，落在苍兰国的青布道袍身影上，没有圣人威压，却带着一丝期许。你再往前一步，我不会再留情。3日内让帝释亲自来见我，否则我便拆了你的南海普陀，踏平灵山。妙音知道秃驴2字已传遍3界，佛门的颜面彻底扫地，而这道人的话不是威胁，是宣战。他必须立刻返回灵山，向帝释禀报这惊天变故。这些年倒是苦了你了。你也记得吧？万仙阵破那一日，门下血流成河，徒为师不济，负你们了。我通天曾为圣人之尊，却被兄长联手西方二圣所败。眼睁睁看着门人一个个死的死，求的求。当年若听师尊劝，不让弟子咸和封神，何至于此？圣人不沾因果，可因果却会转嫁于门徒，天象未定。西游亮节，世人议论纷纭。云海如此宁静，却藏杀机。我若一念之差，便会让仅存的弟子再遭劫难。不可动，更不可妄动。哪怕一丝干预，也会让仅存的弟子再遭劫难。天道定数，佛门大兴，这盘棋该有人搅一搅了。清平剑似听懂了他的话，剑名愈发高亢，仿佛在渴望再次出鞘，斩断那所谓的定数。或许本座该亲自去见见这位敢骂屠驴的道友。话若是传出，足以让洪荒震动。圣人亲自下界，自封神之后，以世亿万年为有之事。佛门有2位圣人坐镇，势力鼎盛，连天庭都要让3分。这些年早已习惯了众生敬畏，可眼前这道人不仅呵斥他，还公然辱骂佛门，简直是视圣人威严如无物。你可知，折辱佛门，玷污我佛，要承担何等因果？这是与2尊圣人为敌。与圣人为敌又如何？本座说错了。哼，你们佛门就是一群道貌岸然之辈。我那3个徒儿在苍兰国潜心修炼，庇护百姓风调雨顺，从未作恶，有何错？就因为你们要凑齐西行81难，就用佛光引诱国王请他们做国师，把他们推入杀劫，魂飞魄散，连轮回都入不了。这就是你们口中的慈悲。骸骨成林，人筋缠树，皮肉烂泥，那也是你们佛门默许的劫难。这般佛门，称你们一生屠戮戮，我轻的。你入魔了。凡人生死，修世劫数，皆有定数。你那徒儿万魔域百姓，皆视入了定数。当有此劫，与佛门无关。要恨，便恨天道。什么狗屁定数？难道凡人出生就是为了给你们佛门凑劫难的？经过你们高高在上，凡人就低贱如尘埃。命运轮回，在本座看来，放你奶奶的屁！你竟敢辱骂天道！天道若真有眼，就不会让你们佛门如此作威作福。3日内，帝释不来见我，本座便亲自去灵山讨说法。敢如此骂天道的，1万年也就这一个了。有血性，比慈航那叛徒强多了。好一个狗屁定数！本座没看错人，放你奶奶的屁！你们都听清了吧？这就是他的回答。
那妖道辱马佛门，驳斥天道，罪该万死！恳请世尊下令诛杀此僚，以正佛门威严。志愿尊者险些陨落，妙音仙迹受辱，乃佛门1万年未有之耻。若不除他，3界众生岂会再敬畏老佛？这般行径，岂能容忍？彻底斩除，不容屈服！为何这道人一出现，天机就乱了？难道他真能逆转大势？帝释想起通天圣母当年截教就是逆了封神大势，才落得万仙陨落的下场。可眼前这道比当年的通天还要无法无天。稍安勿躁，妙音尚未归来，待知晓详情，再做决断。我得小心。难道这枯木才是他的本体？树木成精修炼至准圣，1万年罕见，难怪如此霸道。道友，修行不易，你以草木之身修至如今境界，堪称洪荒首例。若执意与佛门为敌，触犯天道定数，只会落得万劫不复的下场。万劫不复，本座倒要试试。不好！可恶！倒是够果决。原系统废料竟有此威力，若将空间里的木头全用上，那不是妙音仙籍？他的手呢？猴子，俺没看错吧？菩萨断臂了！这妖道到底是什么怪物？连妙音都不是对手，俺老袁之前还敢说要跟他动手，幸好没冲动。九烈，这是幻觉吧？妙音仙姬自斩手臂跑了。当年东海龙宫的龙子龙孙跟纸糊的一样，如今一条犯错的小龙都能躲在水里戏耍。这3界的水比俺想的深多了。幻觉个屁！俺这对招风耳听得清清楚楚，那浮光炸裂的声音，还有菩萨的痛，错不了。他曾是天河战将，执掌10万天河水军，虽战斗力不如震岳的天兵，但3界的势力格局他门儿清，能让妙音如此狼狈的，除了那几位圣人，再无他人。对了，方才找菩萨的时候，俺好像也看到智渊尊者的影子了，可转头就没了。难道他也在了？这话一出，远不及浑身猴毛道术，智渊也是准圣，若连他都遭了难，那竹林里的道人恐怖的超出了他的想象。幸好没冲动，不然现在被打断的可就是俺的后腿了。赶紧找师傅去！这破西行咱不干了，再带下去，咱俩都得变成猪头肉、猴脑汤。师傅，咱散伙吧！这西行之路走不得了，走下去咱都得把命丢在这儿，回高老庄吧。九烈休得胡言！妙音仙祭既已到来，那妖道定然会被降服，为何要散伙？不济，你怎么不说话？菩萨呢？为何不见他前来？菩萨走了。走了？为何走了？那妖道呢？什么妖道啊？那是火祖宗！菩萨都被他打得自斩手臂，仓皇跑路了，连志远尊者都可能栽在他手里了。什么？你莫要胡言乱语！菩萨神通广大，怎会如此狼狈？师父，九烈没说谎。俺亲眼所见，菩萨的左臂没了，一身全是血，飞得比兔子还快，连一句交代都没留下。连不羁都这么说，此事定然千真万确。不，你想啊，佛门2位菩萨都搞不定他，咱这几个人去了，不是送菜吗？那道人说了，
3日内地势不来，他就要踏平灵山，咱家在中间，迟早被殃及。咱不如就此散伙，你回长安复命，就说遇到绝世大能，西行不成，俺回高老庄娶媳妇儿，不及回他的花果山当大王，杀师弟回流沙河，多好！他自幼受佛门熏陶，西行取经是他的执念。不记你意下如何？师父，俺觉得先等等再说。那道人虽厉害，却没伤咱师徒性命。或许他只是想讨个公道，若真散伙，岂不是辜负了菩萨的托付？他虽怕苏尘，但也重情义。等什么等？再等地势没来，咱先被那道人炖了。师父，你可得想清楚啊！弟子无能，那苏尘不仅毁我肉身，还放言3日内若您不去见他，便踏平灵山。私僚欺负太甚，当以9品莲台镇杀，以正佛门威严。灵山乃佛门根基，绝不能让他放肆。请世尊动用大日地势真经。苏尘能破天罗地网，伤准圣，绝非寻常散修。他敢逼灵山，定有恃无恐。但灵山的颜面不能丢，传本座法旨，开启灵山护法大阵。18罗汉持降魔杵守山门，4大金刚阵4角。3日后，本座亲往苍兰国，会会这位敢骂秃驴的道友。前辈，灵山那边动静不小，听说帝释要亲自来，您要不要先布个更厉害的阵？布阵没必要，我本就打算去灵山逛逛，他来了，正好省得我跑路。前辈，我感知到灵山方向佛光冲天，恐怕帝释这次是动真格的了。小哥的真灵还在恢复，若您有难，我愿以宝莲灯碎片相助。一个帝释而已，还伤不到我。灵山方向传来浩荡福音，帝释身披12品莲台，青灯黄卷分列两侧，18罗汉手持降魔杵结成符阵，符阵光盾上浮现梵文符文，神威浩荡，静候来访。先问问这片天地同不同意。苏尘道友，别来无恙。本座今日前来，不是为了争斗。为我佛门菩萨肉身，如我佛门尊严，这笔账该怎么算？我倒要问问你，我3个徒弟只因不愿咸和西行，就被你们设计成阴劫妖怪，死无全尸。我道官被毁，你们连一句道歉都没有，这笔账又该怎么算？乖乖，连帝释都来了，这道人到底有多大的面子啊？3妖入劫乃天道定数，但佛门也非不讲理。本座愿以符力为3妖聚魂，重建你的道观，再派弟子超度万魔域亡魂，如何？哼，就这？你以为这样就能抵消我徒弟的性命？你竟能复制他人神通，不然你以为纸鸢为何会输？要不仅是3妖复活，还要你当众承认佛门算计我徒弟的过错，承诺日后西行，若再敢滥杀无辜，我便拆了你的灵山。莫要得寸进尺，灵山的容忍也是有限度的。什么？2道丈六金身轰然相撞，金光与沙砾交织，震得苍兰国的大地都在颤抖。苏尘操控着复制金身，每一招都与帝释一模一样，甚至比帝释更刁钻。
他能清晰感知到帝师的出招轨迹，提前预判每一次攻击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他只是个太乙金仙，怎么能复制师尊的金身？大战持续了3个时辰，帝师的佛光越来越弱。他发现，苏晨不仅能复制他的神通，还能将他的佛光反弹回来。每次他打出一道佛光，苏晨都能瞬间复制，再加上沙粒的力量，双倍反弹回来，震得他的金身都在颤抖。这不可能！帝师，你还有什么本事？尽管使出来。你到底想要什么？嘿嘿嘿，有趣有趣。西方二圣的脸算是被这苏晨打肿了。敢跟帝师硬刚还能占上风，后辈，我心意。我要的不多。第一，复活我3个徒弟，不仅要魂体完整，还要恢复他们的修为。第二，重建我的道观，用先天灵材做根基，让佛门弟子每日洒扫。第三，当众承认佛门算计我徒弟的过错，承诺日后西行若再敢滥杀无辜，我便亲自去灵山讨说法。再这么下去，灵山的根基都会被苏晨毁了。而且苏晨的复制神通太过诡异，就算西方二圣亲至，也未必能讨到好处。好，本座答应你。妙音，你即刻前往苍兰国荒野，以符门最高规格为3妖聚魂、青灯、黄卷，带300佛土去重建道观，务必用先天灵材。3日之后，本座会在灵山当众致歉。领法旨。师父，好好恢复修为，日后别再轻易卷入佛门纷争。我想要的不是毁灭，只是一个公道。没想到自己会栽在一个太乙金仙手里，更没想到苏晨对徒弟竟如此护短。若佛门早有这份心，也不会落到今日这般境地。3日之后，灵山对外开放，3界的大能都在注视这里。本座在此致歉，佛门为凑西行81难，设计苍兰国3妖，毁苏晨道友道观，实属不该。日后佛门定当约束弟子，西行路上绝不滥杀无辜，若有违背，甘受苏晨道友责罚。记住你今日说的话，若日后佛门再敢失信，我不会再给你机会。成了。谢谢你们，母亲的真灵在帝师符力滋养下稳定了许多。你们安心待着，日后这苍兰国有我在，没人敢再欺负你们。他终于过上了想要的闲鱼生活，而符门的大兴计划也因这场大战彻底多了一道约束。